以前是人建了，现在那个菜面积嘛。我的一个老乡推荐这里，他们推荐的我们上班地方条件太好了，3月份到11月份，我们收入6万到7万。这里条件太好了，有问题的我们工作人员我们叫了，有想出来了，就这样他们快办好了。我来到这里上学的时候特别开心，也认识到了很多小朋友，老师也很关心我。我的梦想是当一个画画家，我现在要好好学习，努力实现我的梦想。我们想着5、6年还要这里干了，有可能这里买房子，爸爸妈妈也这里带过来了。